好不好？到了生活面呢，就是要顾肚子啦，大家都饿了吧？肚子饿很久了，没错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爆赚食堂准备什么好料。今天我们爆赚食堂呢，邀请了一位帅哥，但他不是只有帅而已，对，他除了体面呢，他也很有内涵，还要教我们做非常好吃、非常好吃的蛋饼。爆浆 cheese 2.0。哦，你在台北开店，然后平常你就是老板。对。哇，你会不会其实啊，他们不是喜欢吃 cheese？是喜欢，他们是喜欢来看你，然后什么都可以。他到底如何？有没有觉得有好吃了一点呢？有拉丝的感觉。他就跟着我的走。你看他今天还特别准备这个，哎，这个我刚刚想说，这个皮蛋跟肉松，你是兼卖小菜是不是？就是青青州小菜啊，还有豆腐有没有？还有豆腐啊，皮蛋豆腐。对啊，所以你是把这两个融进那个蛋饼里面吗？对，因为我自己蛮喜欢吃皮蛋的，所以后来我们就是做了一些特别的料理，然后就是把皮蛋跟肉松夹在蛋饼里。那其实客人都一开始会可能会觉得有点害怕，对。但我只要说你敢吃皮蛋吗？他说敢，那你就可以试试看。对，你敢吃皮蛋吗？我敢吃，你敢吃吗？我也敢啊。那我们要不要吃一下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试试看啊，我觉得很特别，我第一次看到有卖皮蛋肉松的，而且它还要沾酱哦。它叫黑皮蛋饼的 Happy， 吃了会很开心。加 Happy。哎、欸，很香哎！为什么那么香啊？可以沾沾我们的酱汁。哇，对，它的酱很好吃，也是一样咸甜咸甜的，有一种传统的那种酱油膏的感觉。对，我们稍微做一些调配调整。对，哎，很搭的，蒜蓉蒜蓉很搭。不管是什么口味的蛋饼，而且我觉得老板他今天就这样，起司拉皮蛋啊，这样子真的是，你就知道蛋饼在他人心目中有多重要，好不好？可而且呢，不止这样子哦。我们台湾呢，还有一间更厉害的蛋饼公司，它做到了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。我们记得 NDC 啊，帅哥，来，帅哥，鸡柳蛋饼、蔬菜蛋饼、微蛋饼加锅贴，早餐店最佳拍档，台湾蛋饼皮大王，一桩蛋饼皮，它年卖20亿。蛋饼大王其实是大家给他的封号啊。供应全台超过50000家早餐店原物料，一天最高产量。产出22万片蛋饼，最强早餐军火商，到底是谁？位于台中的金谷香是早餐半成品物料始祖。只要早餐店所要用到的那些食材，像铁板面啊，或者是饼皮、酱料，其实我们这边都可以做供应。冷冻调理食品、酱料产品遍布全球11国市场与通路。但是早餐半成品年营收就超过3亿元。大厨房的一个厂房的设备，保持了这个食物的原味。早餐是三餐中族群融合、南北分界最明显的一餐。从烧饼、油条、咸粥，再到吐司、蛋饼，勾勒出地方文化，也煎炒出2000亿的庞大商机。怎么样，蛋饼是不是很有学问？但是桌上这个更有学问，恭喜你！2.0，2.0，来来吃看看，而且它是现做的，来来，你们赶快夹一下，真的，而且今天还有很多不同的蛋饼哦，有很多，而且有狮子头，然后还有这个玉米最大，我一定要吃这爆浆的，哇，小周，我连熊都得，小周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很营养，这个很营养哎，它到底，小周怎么样？有感觉吗？如何？有没有觉得又好吃了一点呢？有拉丝的感觉。他就跟着我的走。很好吃哎！好吃好吃好吃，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，拉丝。哎，它真的是 double 哎！我的天哪，太多了吧！我真的觉得蛋饼真的太棒了，都跑出来了，它就是拉丝。真的很心，你们很美好，超开心的，其实心情都好了。对，不要广告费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这光吃这个就够了。真的好香，好吃啊！还有，我们还有其他口味试试看，大家都试试看，松露野菇好不好？感觉这很高级，我贪心，我来换口味。还有狮子头，然后这是芋泥的，你们一人挑一个口味，我要黄金泡菜，好好好，来，棒棒给你，棒棒棒棒。
好，我要吃芋泥肉松，可以啊，毛松露的，有松露听起来的感觉，口味超特殊的，有像，对，就是我觉得蛋饼对台湾人不止重要，你看我们还把玩出那么多的花样，对，我觉得年轻人就是厉害，这就是创意的吃法，真的，把一个传统的美食早餐，然后变成哇。竟然有狮子头可以放在里面，而且我们昨天听工作人员说，狮子头竟然是他们觉得最好吃的。对，但是你们都没有加。我们现在是不是要换一下口味？蛋饼让我觉得来到了韩国，好吗？真的假的？超好吃！等一下，他现在吃那个泡菜，那个泡菜味道整个飞过来了，是是好香哦！这个是好吃的，这个是那个它那是什么水？就是那个黄金泡菜。对对，它没有加蒜头，然后还有就是可能是南瓜或红萝卜。哦，很香，这么多啊！我觉得松露也不会很好吃，松露还有那个松露的香味，真的假的？芋头肉松也很棒，它芋头好大哦，好大一块在里面。你不要对着小时候吃过的大哦，他真的是咽喉不起来。大家为你吗？不不不，铁粉了。再讲血压我就要高了。那我想要吃一下狮子头啊，因为他们昨天说这个超好吃的，你们不吃吃看吗？超级满的，我的天哪！好像我吃爆了。看起来真的蛮特别的。嗯，怎么样？想要吃一下狮子头啊，因为他们昨天说这个超好吃的，你们不吃吃看吗？你看那个狮子头的那个料，馅好多，超级满的，我的天哪！我要吃哦，我受不了了，直接尝泡菜的，好香哦，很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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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泡菜超好吃，泡菜的吗？啊，那我超好吃，泡菜真的蛮特殊的，哎，怎么样？吃不出来是狮子头，可是有满满的肉味，然后点青菜，它那个菜是韭菜吗？这个是韭菜吗？好香哦！哦，韭菜，韭菜很特别，因为我不太敢吃韭菜，可是它没什么韭菜味，可是很香，很香，很香。哎，这太好吃了吧！忘记问他多少钱了。狮子头放在蛋饼里面，这一份应该要55块，很便宜，很便宜，超合理的。哦，你今天早上吃什么？哦，没有，我吃狮子头蛋饼。感觉超营养的，而且它狮子头这样子一大份的，女生应该超级饱的吧？很棒，这样我是不是很赞？很划算，我觉得很划算的，就可以当午餐吃，可以可以。我觉得小午餐、早餐啊，就是那个其实北中南啊，都有很多不一样的早餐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地方口味都不一样，所以吃起来习惯也不同。好，所以我们要看一下是不是？我们有做个小小的调查。我身为台北人，我先说话。我们台北人呢，就是吃美而美长大的，还有麦味登。什么汉堡啊，三明治啊，对不对？大米，不是，因为我会觉得这样子有一点无聊。像我们南部人的吃呢，就可能会吃一些，比如说蛙桂啦，蛙桂，我们早餐就吃蛙桂吗？还有什么？我们都是南部人，赶快要蘸香肉粽，肉粽，早餐吃肉粽，花生菜肉加蜜秀汤。这么营养，没有没有，真的真的，这样子会很丰富。没有没有，其实南北文化真的差很多。这个是南部人吗？对对对，南部能吃锅烧意面、骂肉燥饭，还有菜粽。对，菜粽，菜粽啊，一定花生粉，花生粉一定要，一定要，一定要。等一下吃菜粽一大早不会胀气吗？不会不会不会，刚刚不会不会，因为他们需要体力活。可能但是那种工作环境、生活习惯的关系。OK。对，那因为后来在台北都会区，我们都是以习惯便利为主。便利啦，就快啦，所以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北部人啊，北部人真的就是啊，三明治，三分钟可以解决就解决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三明治、蛋饼、奶茶、奶茶。相较之下，我们非常的无聊。对，完全美而美。我们求就是时间要快。对，那看中部其实也吃的蛮有意思的。该不会是吃太阳饼吧？太饱了吧！我跟你讲，早餐吃空空饭真的很赞啊！还有你知道吗？咸吗？你知道那个炒面啊，加辣椒酱。Oh my god！ 那个红辣椒酱，不得了，真的假的？还喝猪血汤？对，那你们中午吃啥？对啊，中午还要吃吗？对，你们中午不用吃了吧？早上吃便当啊。中午吃便当，然后便当里面又是空空饭。其实这个把它放在宵夜好像也可以。没有，我觉得最好吃的还是菜粽。对，菜粽的菜粽真的早餐吃菜粽，那花生好香。没有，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它就是我们的那个，虽然说岛不大，可是其实我们北中南东他们都有自己很特别的文化在，没错。所以它再加上我们生活习惯，它会产生一些很有趣、很有趣的。所以我觉得大家以后呢，除了像今天这本非常好吃的蛋饼，对，有机会呢到北中南东也可以试试看，想去体验一下中南部人的早餐，好不好？好。
那我们今天呢，我们的爆赚公社是的，哇，太好了，吃得饱饱的，要跟大家说再见咯。好啦，记得每周日晚上的6点爆赚公社记得收看哦，大家拜拜拜拜，吃蛋饼了啦，继续吃蛋饼，继续吃蛋饼，吃蛋饼，吃蛋饼，吃蛋饼。